来，老铁，来大鱿鱼脖啊！带脆骨的啊，带软骨的大鱿鱼脖。扒了皮的小黄鱼儿。必须是嘎嘣脆的啊。夏天到了，露腿的时候啊，看看比比谁的腿长，他腿长还是我腿长？就得往出拽了，太大了，卡这儿了。哎，看啊，老铁们，老大了。哎呦我去，傻了！小白胖子，来一罐啊！海里的小兔子，来吧。咋的？哎呦我妈，这大个儿的钓，来一个啊！满子的，双击加关注，老铁。不用牙签的小海螺丝。满罐的啊，老铁们！哎，噼啪掉啊！我呀，我，宅贝，扒了皮儿的小黄鱼儿，嘎嘣吸脆呀。开吃了啊！双击加关注，老铁们。亲嘴神器啊！会吃不？嗯，双击关注啊！来，给老铁来一个海里最嫩的肉啊，看看。海里最嫩的肉，哎呀，掉了，看看啊！八爪的鱼掉地下了，我给捡起来了。八爪鱼好吃，小鲍螺来一罐。完了，这两天就跟那盖都盖上了。来一个啊，挑大个的，双击加关注，老铁们。
来，红红火火小虾球啊，今儿来一个。来，就是这么吃啊。樱桃小口，有一准儿，来一个。哎呀，这小嘴儿，哇塞，今天再教你们一遍怎么吃亲嘴神器啊！有很多老铁还不会吃这个，必须得教你们。先洗小头，再洗大头啊！放下完成。都说吃哪儿补哪儿，咱吃点嘴，然后那个还能多说一点，是不是？嘴还甜点。这太多了，都掉了。小嘴儿啊！双击关注，老铁们。哎呦我去，这也太猛了。磨牙神器，练练牙口啊。哎呀，必须得练牙口，知道不？大香螺啊。双击关注啊。来一罐我的最爱迷你小八爪，看一下啊，哎呀出来了呢，行，咋整也不出来呀，挤在这块儿了，来一个啊，一口一个，双击关注，河蟹，哎呀，这大毛了。河蟹怎么还出膏了呢？太不讲理了，这也。贼变。